两只小鱼。往那边移动，放石头上面。云，不中就不中，一中就是2只。放着。哈哈哈。那是什么鱼啊？小臭肚哦。这是什么啊？好可爱哦！来跟你的，来帮你跟你的小鱼拍照。你要帮它特写。这是什么鱼啊？不知道。跟他合照一张吗？等一下哦，他在转。好了，就这样。拜拜。有，他游走了。